谢谢，慢慢来。好，谢谢。那大家看到林德成传道坐在轮椅上，你们都知道他是一个轮椅上的宣教士。那他怎么样经过他的人生呢？等一下他亲自讲。我们看这个题目说“主疼惜浪子”，我们看到他穿着西装感觉非常的英俊潇洒哈。那为什么跟浪子有关呢？我们透过他讲的故事，让我们知道，在人是不能，在上帝凡事都能。所以我们一起专心的听。那我们希望说，我们的林传道他能够尽兴的讲哈，不要被时间所限制了哈。那但不会超过太多让我们那个所有的分享都能够非常非常的完整。那我们用拍手欢迎，拍手欢迎，来，谢谢。我们要先为合成传道来祷告。慈悲的父神，在人是不能，在上帝凡事都能。主啊，你怎样透过合成传道，在每一个地方为主做见证。从奉里面来祝福合成传道，因为他要被主所用。他今天口里讲的每一句话，所唱的每一首诗歌，圣灵啊，你就亲自来使用，来感动每一位弟兄姐妹，特别是新来的朋友。因为我们如果靠自己，我们能力是不足的；但是靠主，我们就要得到神所赐圣灵的恩膏跟祝福。求你祝福我们今天中午我们所做的分享。再一次奉你名来祝福传道跟传道良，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，阿们。再次拍手，谢谢。在荆棘上是冠冕，为我罪而背的十架，它却永恒散发光芒。拥戴你如中心公园，如细沙围绕在海边，万物都伏在你的脚前。十字架是锤炼，它活在我心间，血染红红十架，是你越记号与赦免，主赐恩惠在每一天。他在荆棘上是冠冕，为我罪而背的十架，它却永恒散发光芒。拥戴你如中心公园，如细沙围绕在海边，万物都伏在你的脚前。十字架是锤炼，它活在我心间。血染红红十架，是你越记号与赦免，主赐恩惠在每一天。在荆棘上是冠冕，为我罪而背的十架，它却永恒散发光芒。拥戴你如中心公园，如细沙围绕在海边，万物都伏在你的脚前。十字架是锤炼，它活在我心间。血染红红十架，是你越记号与赦免，主赐恩惠在每一天。我们一起来十字架，
十字架是锤炼，它活在我心间。虽然红十架是你越记号与赦免，主赐恩惠在每一天。感谢主，谢谢牧师的接纳，谢谢各位长子同工，各位主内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是林和成弟兄。你们看到我坐在轮椅上，你们会想说，这个人是不是天生就是坐轮椅啊？还是他以前有一段很不好的往事？其实你猜第二点就对了，我以前真的不是一个好人。我们家住将军。这个是将军呢。其实，我的生母20岁生下我，但是她生下我，她是在妓女院上班。她生下我之后，她没有办法抚养我，她就把我给隔壁的好心人家。隔壁有一对男女生，他们是男女朋友，然后他的事业做得非常成功，是在做西药的经销商。那他的父亲，就是这一对男女生的父亲呢，是从将军咖喱有无吼？将军搬到来当去占土地，那时候哇情况也很不好，但是上帝很祝福这一对男女朋友，让他们能够他是在做西药，台东西药的经销商，所有药房若要摕药拢爱甲因摕得到，因这样有爱心。那我的生母她是在妓女院上班，她生下我之后，她不知道要怎么办抚养我，但是她决定还要把我送给别人。那看到这一对男女朋友很有爱心，他就说不阮囝互你饲安尼。后来就这样子，我就来到这个家庭。所以我出生到现在，我都没有看过我的我的生母，我没有看过她。但是虽然我的生母是一个菜店查某，但是有一天，我的这个养母在火车上遇到我的生母，跟我生母讲说：“成这么大汉啊，你会当去甲看。”伊讲袂使，我送人我就袂当去甲看。所以后来我长大之后，我信耶稣，我才想到喇合，原来妓女也可以在上帝的眼中成为一个妓女，可以成为艺人，而且留名万世。各位，上帝没有看我们的身份如何。那后来我来到这个家庭，应该很幸福美满，但是呢，因为奶奶太宠爱，阿嬷相对天性，所以呢，小时候我在学校常常打架，那人足奇怪的呢。那人若咧过年的时阵吼，拢买什么物件，买了，我大概去吼，拢会买迄种的。人讲细汉偷挽布，大汉呢偷牵牛，我就是这种人呢。结果呢，国中常常相争，高中读半年，就去好好搞退学被学校退学。因为呢，我在学校里面常常打架。我的同学，我刚进去1年级的时候，然后被3年级的打，跟我讲，我去打那个3年级，把他打受伤了。打受伤之后，学校记我过他说2条路给我走，一条是记过，一条就是你自动退学这样。那我就自动退学。那自动退学之后，我就不敢让我爸爸在台东没面子留在台东。后来呢，我就去办了什么退学之后，我就拿着我的包袱，然后我到繁华的大都市台北。听说台北满地是黄金，只要你愿意努力，都不怕被饿到。以前我们台湾经济正在起飞的时候还不错，所以我到台北去，但是我的学历很低，我没有办法去做那个比较轻松的工作。我到搬家公司去当搬家工人。搬家工人的生活就是这样嘛，白天工作，晚上喝酒打架，这是很时常的事情。我在搬家公司认识一个好朋友，他喜欢打架，我也喜欢打架；他喜欢喝酒我也喜欢喝酒。人讲龙高龙，风高风，温故的嘞高东风。就这样，我跟我的朋友非常好。我们在这个没有知识的人，咱拢是凭着一粒戆胆，有无出来就是讲义气安尼尔，啥物拢总袂晓，啥物拢总无。有一天，我的朋友伫卡拉 OK 去用抬，后来我举刀去甲因抬，结果抬了后，
因为帮派要找我麻烦，我去共抬着伤，帮派要来找我，要找我呢，啊，我就另外有一个帮派，永和细细啊尔，啊，毋过永和有几6帮，有乐华，有德林路，有成功路，搁秀隆路的，搁过着南四角的。那有一个帮派看我发生这种事情，是为了朋友，所以呢，他就觉得我敢出刀。他就敢用我这样子，后来他就跟我讲：“我保护你，你到我们这个帮派，我们保护你，你不会受到伤害。”后来我就过去了，然后呢，过去了，每天就是过看赌场的生活，就在赌场里面做保镖。做保镖做啥保镖呢？第一，人要来乱，咱就要去拼赌；第二，就是人会去带迄个什么董事长、总经理的小三来跋筊，有无？跋筊了，讲煎了，我来去讨。啊，这种代志我做袂落，所以我伫遐做了够艰苦，足痛苦。我大概若要人讨钱的时阵，有时看到各位跋到拢无钱啊，结果囡仔有无要食牛奶粉拢无啊？哇！我第二届去，甲看到牛奶粉去送别人，你敢知影？所以我这种我感觉我无法度人做这种工课。你讲要叫我烧饼图，我敢；两个要烧拍烧蒸，我敢；拿刀拿枪我嘛无爱。我若要比咱 OK 嘛，对不对？我是爱安尼尔。结果。我就伫黑社会内面，那3、4年的时间，一直到咱台湾啊，台湾男人到20岁要当兵，我就去抽签，抽到海军3年，我就去当兵了。当兵的退伍的前1个月，我的女朋友从高雄去看我，我的船啊，我在军舰上面，我的船已经开到这个金门去，3天才会回来。哦，我女朋友看不到我，就在她的朋友那边借住1晚。他的女朋友呢，带他去高雄有一家港都舞厅，在五湖山路那边，带他去那边跳舞。人家看他长得很漂亮，就在茶杯里面就下毒了，下了迷幻药，后来就跟人家走了。后来我在知道的时候，我才知道我女朋友的消息，她已经在花莲的主爱之家，在那边戒毒。哇！我失去了我的女朋友。当我退伍的时候，我们海军如果要退伍从军舰上走下来，哇！官兵都会在码头欢送敬礼，报效国家，对不对？欢送退伍。但是我退伍那天，我跟我们的长官、跟我们的同志讲，你们不要送我，我一个人拿着包袱，我从舷梯高高的舷梯这样走下来，然后离开码头，我没有回头望这个3年报效的国家。但是我是怎样离开军中的？当我离开军中之后，我不知道何去何从，我只能去找一个工作。我又回来台北，我爸爸叫我继承他的事业，做那个西药的经销商，但是我没有。我喜欢跟我的朋友在一起。后来我的朋友被砍得头破血流，那个结拜兄弟，有一天他要打他太太，我去劝架，他从地上拿了一支酒瓶，然后从我的头打下去，我就满脸是血，我就一直挡。旁边很多人跟我讲：“出手啊，你出手啊，出手个怕！”他希望我把他打昏倒。他已经喝酒醉了嘛，他希望我把他打昏了就好了，没事了就没事。但是我觉得我这双手是打敌人，不能打朋友，所以我一直往后退啊，一直往后退，一直挡。后来人家后面我受伤之后，人家告诉我，他说你生前啊，不是你这个叫做正常的时候说的最后一句话就是你买个出去哦，你哪个出去我马上给你爬，就是这样而已。最后一句话，然后我就掉下去了。掉下去之后呢，就受伤，送到三军总医院。三军总医院帮我做检查，说我的脊椎骨已经断掉了，所以从那时候开始啊，我的下半身都是瘫痪的，没有知觉，也不能动，大小便失禁，我出门都要带着一个尿袋，然后要包着尿布这样子。如果你请我吃得太好的话，然后可能拉肚子拉下去，然后就整个裤子了这样子。但是这样也好，如果我坐飞机的时候，如果我大下去，哇，大家都跳机有无哈？刚才从我一个人坐哈呢。各位亲爱的好朋友，就这样，我成为一个终身瘫痪的人。你说我什么时候会离开轮椅呢？来进棺材那一天，我就离开轮椅了。我们这个做派教的人很难回头，但是我没有想到，信耶稣，上帝真的可以延揽浪子回头。当浪子的人，父母亲每天就在那边看，
看我囝有转来无？是安怎转来？是用行转来，还是用倒的转来？逐工在咧烦恼，你知不知？但是可以，上帝可以让浪子回头。虽然我们都是基督徒，虽然咱这种信耶稣的人，啊，毋过咱冇亲戚冇朋友，信耶稣嘛，甲一个人浪子啊，做牧师的囝嘛，做歹囝嘛，介做呢，对不对？有一段时间他会流浪，去流浪，对不对啊？但是上帝引颈期盼浪子回头，跟大家分享一首诗歌《注听龙珠》，跟你分享，谢谢。中秋月暝人团圆，月亮挂地边。本是独唱思相机，对了江湖天。秋夜到傍天边。天闪闪时，当初目屎飞袂离，亏欠注定得做甜。公主啊，回来啦！老母若想若哭，已经无目屎。爸母啊，阮回来，无你深深亲阮像大海的爱。中秋月暝人团圆，月亮挂天边。本是独唱思相机，对了江湖天。秋夜日打傍天边。天闪闪时，当初目屎飞袂离，亏欠注定得做甜。当初啊，回来啦！老母若想若哭，已经无目屎。爸母啊，阮回来，无你深深亲阮像大海的爱。OK， 这首歌到这边就好了，还有很长，谢谢。祝天下龙祝。我每次看到那个圣经啊，读过很多次，每次又听到看到那个浪子回头的故事，心里面就觉得非常的讲流眼泪哦，非常感动。很感谢我们教会为廖燕煌姐妹，她从7年帮助我，然后陪伴我到各地去分享，包括监狱啊，包括台南的一些教会。我看她的生命，我非常欣赏，因为她一直付出。她家里面，她是嫁来这边当媳妇的时候才信主的。
但是呢，他开始用上帝的爱去照顾别人，去关心别人。哇，这个我非常的感动，谢谢英皇姐妹哈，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。后来我受伤，然后送到这个医院去嘛哈，我的朋友把我推下来。我送到医院去的时候，医院帮我做检查，医生说我的脊椎骨已经断掉了，所以从那时候开始也没有办法走路，也没有办法大小便，都没有办法。所以呢，我出院的时候就带着一台轮椅，然后一包衣服，然后就出院了。我出院的时候，没有人来接我，没有以前的好朋友，哇，以前打打杀杀在一起，吃我的用我的。当我出院的时候，人家都不来看我，我不知道要去哪里。那一天又下雨天，下午的时候出院的，那就有一个朋友带我到一个地方去，就是玫瑰中国城，在新店那边有一个安养院，那个安养院是公寓的，公寓就是表示它不是非常好。一般的安养院，像咱张乐教会有一间安养院是第一了，叫做对啊，八里啊，八里淡水啊，已经有够水，我常常去遐看，去遐探访有无，足水的已经。不过我大还细细间啊尔，公寓的房子里面又皱又脏。我去的时候，哇，最年轻的阿嬷，最年轻的是75岁。当我进去的时候，变成我最年轻，我25岁而已啊！我就住在里面，我住在安养院。哇，有一天我躺在床上睡觉，有2个的阿嬷就进来我的房间，他们打开门进来我的房间呢。我喜欢关灯哦，关得暗暗睡觉。那这2个阿嬷走进来我的房间的时候，我那时候躺在床上，我只能够这样看到他们的上半身而已。那阿嬷在走路，老年人走路比较轻，对不对啊？慢慢的这样子，哇，看连的顶半身敢若无打到涂骹，2撮头毛白白安尼啦，安尼去行路做慢的，对不对？慢慢的飘过来，慢慢的飘过来，慢慢的飘过来。迄个无要紧，你唔知啊？因过来我的边仔时吼，跪落去呢，哇！伊跪伫我的边仔，我心啊都我艰苦起来啊！你唔知？因为老人的跪2种人嘛，一种是已经去世的，一种是还没有去世，但是快要断气了。我躺在那边暗瑟瑟，2个阿嬷底下要开嘴念呢，他们开口，他们说：“上帝啊，上帝，这个年轻人真可怜，25岁不会大便也不会小便，上帝求你救救他，可怜他。”我请问，你觉得，上帝有听到这2个阿嬷的祈祷吗？上帝有看到这2个阿嬷跪在他的面前吗？跪在一个浪子，一个半身不遂的人，拍躺在骨下的旁边，有看到吗？上帝有哈。后来上帝真的垂听他们的祷告，他们起来的时候送给我一本厚厚的书，黑色的，写了2个字叫做圣经。我一生当中第一次拿到圣经，我可能跟很多拜拜的人一样，我拿到圣经的时候，第一个想法就是想把它丢掉。但是我要拿出去丢掉的时候，刚好我不敢丢，因为我在拿出来的时候，又看到那2个字圣经。我看2字，我看过来盖，我说唔敢胆，唔敢胆要安怎呢？我就给它放在我的床头，让它在那边好好的安息啊！呢哈，在我的安息的外面生头啦。所以这个问题就坑了一下。但是我们在安养院时间很多啦，除了大便、吃饭，就是这2件事情而已。我一直跟你讲大便，其实大便不简单呢。我用健康的人哦，吃的放得出来做健康，祝福；吃的放不出来，做痛苦的，你敢知啊？所以阿嬷，我看阿嬷好，人拢讲啦、灌啦，够痛苦的呢。咱这唔是讲晒外槽，卖讲这。我就讲，真的人真健康哈，真的感恩呢，真的。当你们在能够去上厕所，可疼了，这了不一个起来先去卡针，你来想着林和成，哎呦，伊咧放屎真艰苦，5天放1届，哇，安尼嘛是好啦，安尼较袂世界落屎，你知无吼？安尼嘛是好。我的身体就住伫安尼身体，已经过30年啊。各位，2个阿嬷送我一本圣经。迄当阵我嘛足艰苦的呀，阮厝是拜拜的，但是呢，我的时间很多，我就慢慢拿起来看圣经，我都关起门，不让人家看到我在看圣经。哇！上帝创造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这些英雄好汉，上帝又创造了莎拉、利百加这些美女呢。我刚才看美女英雄故事书呢，我从第1章
第1章看到第50章，我总共看了3遍《创世纪》，但是我从来没有出过埃及。我喜欢看那个英雄故事的感觉的。后来那个老板娘啊，就很有这个安养院的老板娘很有这个什么良心。他就跟我讲，林和成，你不要一直住在我这边，你爸爸1个月要付我3万块，我当然很高兴啊。但是如你一直在这边，一直到死到老，你的人生没意义。你既然不想让你爸爸养你一辈子，那你要去找一个地方住下来，我带你去学习记忆。后来我就开始呢去学习什么，学习电脑那个记忆电脑，对不对？残障的啊。后来去学习，我一面看圣经，一面学习，晚上看圣经。白天就学习，但是我看圣经，我跟你讲，我从来不让人家看到的，就是我会拿到很远的地方的大树下去看，我不喜欢让人家看到我圣经，因为台湾人啊都会讲这样，特别是我们真卡人，你今天拿去信耶稣，人来讲你背咒，人讲你翻背做崩，所以很难听那些话，我不想听到这些话，但是我慢慢看，我觉得上帝的爱，上帝的灵，渐渐的在救我这个破碎的浪子，因此呢，上帝也给我机会。第2年呢，我拿到第1名的成绩，在我们这个记忆中心毕业了。当我毕业的时候，我就被留下来，开始在那边教电脑。帮我准备一首诗歌《无限的爱》，我就开始在那边教电脑。然后教电脑呢，就是我的第一个工作。后来我在那边听到人生的第1首诗歌，我非常喜欢。我这首诗歌呢，把我踢进去那个教会里面。我本来想要去教会，但是我不敢去。里面有一个照顾我们的常常来关心我们的人，叫做温妈妈。她说7点都会来带我们那个乡下的，我们那个里面的弟兄，就是我们学习的人，然后带他们唱诗歌。他们唱诗歌的时候，我每次都不敢跟着唱，因为我不想让人家知道我看圣经又唱诗歌，所以呢，我都点安尼立起来。但是我有一天听到他们在唱诗歌，很好听，我把它学起来呢。曾有一双手交忙着聪明，生命见光焕然一新。他奇妙的手掌抚慰着我，领我走向光明。奇妙的恩典让我有得着美好的新生命。我永远歌颂，我永远赞美你那奇妙的双手。我来听了就奇怪，第2堂的人拢不要拍手啊！奇怪，那第1堂拢老大人呢，人个老大拢第2堂的拢不要拍手。不过我跟你讲恁拍手唔好对我拍手，爱甲耶稣拍手，你知无？来，我们是被上帝拯救的回来的人，坐在地下面的，坐在上面的，没有一个人值得拍手，除了鼓励以外，各位，只有一个十字架上的耶稣，他值得我们为他大声的拍手，再一次。哇，就这样，这首歌我就一直期待那个温妈妈来照顾我们的那个温妈妈跟我讲，带我去教会，我一直在那边期待，我默默的祷告。后来真的，他有一天要带我去教会呢。后来他到教会的时候，我就跟他讲说：“阿妈啦，因为阿伯不好啦，不好听啦，要坚持一下嘛，对不对哦？”我就开始去教会。我去教会的时阵，各位，其实我也会想到，阮爸爸有一天若过身去的时候，我会旁道呢。咱介济，咱这台南人，咱介济较早拜拜的背景的人，拢会想到这点对不对？爱什么拜祖啦吼，爱旁道啦，有无？我看着阮爸爸，我即摆已经信耶稣，因为有一本圣经陪我。我人生改变，我即摆做电脑老师，阮爸爸你莫烦恼我寄3000咱6000块的薪水，寄3000块回去。甲阮爸爸讲，阿爸，你3000块留起来。其实3000块留你身躯敢有够？其实嘛无够。食饭一个便当40，两个80，佮挂早顿20，一个月嘛爱开3000块，拢无食凉水，无买衫裤，嘛爱开3000。啊，不过我要阮爸爸知影，有一位耶稣，有一位上帝，真正陪伴我，我的心会当改变。各位，人的心若改变，人会当全然换心了后，就会无共款，对无？
还阮爸爸，阮爸爸讲，你主你去信你的耶稣，我支持你，我支持你，你一生爱行这条路，唔好搁偏偏去，你爱对你的教会较好咧，对兄弟姊妹较好咧，唔通搁叫人冤家相拍安尼。阮爸爸常常安尼鼓励我，伊讲你讲这个旁道的代志，我若有一天死的时阵，我就小小的就好啊，就把它烧一烧就好了，然后呢就去怎样，就去埋起来。你不用管这个说啊，将来要那什么礼仪呀，什么礼不用，就这样。各位亲爱的好朋友，我开始走进了教会里面。当我走进教会的时候，我第1个月进教会，我就很认真。我觉得，既然我来到教会，我就要认认真真的追求，我要让人家看到，我不是那边蜻蜓点水，这里点一下，那边点一下，看我能啊堂 Q 不？看看有没有什么福利。我不是，我信耶稣。我每次早上我都9点就到了，10点开始做礼拜，我9点就到教会，我坐在后面那边，我参加慕道班半个小时，我自己在那边看圣经。所以我3个月之后，我就受洗成为一个基督徒。张茂松牧师就问我：“你要不要受洗啊？”我说：“我要。”后来他就为我按手，我就受洗了。当我受洗之后，上帝的灵、上帝的爱、上帝的祝福临到我这个不配的罪人身上。上帝赐给我人生的第1个礼物，就是抬头挺胸。我以前还没有信耶稣的时候，我每次推着轮椅，我在街上我看到人，我就觉得很丢脸，我也觉得很害怕。我看到人的时候，我会觉得很自卑，所以我在推轮椅的时候，我都头低低的。以前那个尿袋啊，不是这个小尿袋，都是那个很大尿的那个很大的尿袋挂在旁边，对不对啊？有时啊，热哪个做咧有无吼？啊，就看起来都安尼浅浅啊，那种色有无吼？人想讲啊，咱咧这个残障者咧卖当归茶啦吼。咧，我咧甲你买一杯啊当归茶安尼啊，这不是当归茶啦，这是酒啦，你知无？各位亲爱的好朋友啊，就安尼，我开始说出来。上帝跟我讲说，圣经里面跟我讲，耶和华是我四围的盾牌，是我的荣耀，是我的力量，又是叫我抬起头来的。耶稣基督说：“你今天信了我，你要抬起头来，我要带领你往前走。”当我们受洗的时候，那一天开始，我们从水底下去的时候，我们过去的一切种种罪恶的罪恶，都已经跟耶稣基督同死同埋葬。但是我们是罪人，我们只是一个人而已，我们没有办法自己复活。但是耶稣基督从死里面把我们带起来，让我们一起复活。你阿们吗？这就是受洗的意义。我们信耶稣，他是我们的救主。各位，当我们信耶稣那一天开始的时候，我已经与基督同定十字架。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们，乃是基督在我们里面活着，并且如今我是因信上帝儿子的名而活。他是爱我，为我舍弃自己的生命。上帝送给我人生第1个礼物，送给你们的礼物可能不一样，但是上帝送给我们的礼物都是量身定做的，会针对每一个人。我最需要的不是500万、1000万，我最需要的是我的生命能够重新健康起来。哇！上帝让我这个破碎的心灵能够健康起来。怎么说是破碎的心灵呢？你看看，我的女朋友变成别人的女朋友，我终身瘫痪。但是上帝的爱让我在冬天看见春天，上帝的爱让我在黑暗中看见光明。跟你分享一首诗歌，《严冬里也有春天》，跟你分享，谢谢。我的心没有停歇，跟着你脚步向前。纵然心中有伤痛，仍挺起胸膛，举手在主的面前，用刚强覆盖软弱。感谢你所赐恩典，我一念未曾改变，是为你做光做盐。因此我心诚然相信，
黑暗中仍有光明，公义日头再出现，照耀我心田，眼洞里也有春天，赐给我生命之冠冕，欢呼在你荣耀圣洁殿，使我力量在加添，得见你慈爱容颜。我应该死在罪恶过犯当中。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来世界上拯救罪人，他寻找到了我，他没有跳过去，他没有故意不看见，他找到了我，他用他的血帮我救我。我的心没有停歇，跟着主脚步向前，纵然心中有伤痛，仍挺起胸膛，举手在主的面前，用刚强覆盖软弱，感谢主所赐恩典。我一念未曾改变，是为你做光做盐。因此我心诚然相信，黑暗中仍有光明，公义日头再出现，照耀我心田，眼洞里也有春天，赐给我生命之冠冕，欢呼在你荣耀圣洁殿，使我力量在加添，得见你慈爱容颜。因此我心诚然相信，黑暗中仍有光明，公义日头再出现，照耀我心田，眼洞里也有春天，赐给我生命之冠冕，欢呼在荣耀圣洁殿，使我力量在加添，得见主慈爱容颜。眼洞里也有春天，跟你分享，谢谢。各位亲爱兄弟姊妹啊，请您得原谅，请您得饶恕我。我有时啊吼，你看我如果讲国语讲一讲，都会变台语呢。哦，我去马来西亚，人马来西亚拢不要听台语，我讲我一半都变台语，人讲你在讲什么？哦，我实在足辛苦的，你敢知？啊，不过吼，我学习啦吼，我按慢慢。今仔是国语堂，对不对？国语堂，讲国语，就这样子，我开始，上帝送给我人生的第一个礼物，就是叫我抬头挺胸。第二，这个礼物很困难，各位，这个礼物啊，要我们自己也要做一下子。上帝要送给我们，我们自己也要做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什么，就去饶恕啦。那时候我住在一个教会，教会虽然12个，只有20个人聚会哦，小小的教会而已。在这个松山，在北松山，哇！但是那个弟兄姐妹跟牧师接纳我去住在教会里面来。那教会虽然有1楼，但是有5、6个阶梯，所以我每次要出去的时候，都要人家背我啊，都要人家背我。我回来的时候，姐妹就会从2楼把热腾腾的饭菜拿下来给我吃。我以前的朋友在我受伤都离开我，但是在我人生走投无路的时候，人家说人的尽头是上帝的起头。上帝差遣这些弟兄姐妹爱我、帮助我、关心我、帮助我、教我祷告、教我唱诗歌、教我做一个堂堂正正的一个基督徒。就这样，我在里面开始慢慢的学习。牧师有一天跟我讲，他说：“林弟兄，你呀要去饶恕，叫我去饶恕把我推下来那个人。”哇，那天牧师啊跟我讲，叫我去饶恕，从今以后牧师变成我的敌人了。我想讲牧师会跟我讲，林和成，走，我带你去讨回来，有无？也较大机的吼，若要扑的时间来扑人呢。好，牧师讲叫我去饶赦，你知无？奇怪，黑社会，个教会，共款拢有会，伊安那差做吼？
一种是要不转来，一种是要去饶舌安尼。我咧甲牧师冤家呢，我牧师讲，牧师你是知影啥物啦？你也受伤的也毋是你啊！你叫我饶舌，我哪饶舌会出来？对毋对？我叫牧师冤家，结果第二天我倒到门床顶，我要去上班，无法度起床。各位，东也疼，遐也疼，连叮当都无法度叮当。后来我去检查，医生甲我讲，歹势，又讲台语。我去检查，医生跟我讲说病因不明啊。病因不明就是查不出来原因啦，就是我们跟牧师跟牧师无理啦，跟牧师吵架哈，上帝亲自惩罚我，让我去检查不出来病因这样子啦，哇！所以那时候呢，我就开始学习尊重牧师，你知道吗？哇，各位，后来牧师啊，有一天就跟我讲，林来成，去把那个乒乓球拍拿过来，乒乓球拍啊，不是要打乒乓球吗？啊，牧师啊，我这个残障者要打乒乓球，谈何容易，对不对？那时候我心里面就有一点点抱怨。后来我就决定怎么样顺服。后来牧师就跟我打。过了2-3个月之后，牧师说去比赛啊，去比赛。我这种是不是比赛啦？啊，去哪里比赛？一共现在台北市有那个残障运动会，里面有一项是桌球，你去比赛。民国87年我就去比赛呢，各位。真正就拱就去了，然后去比赛的时候啊，然后因为3个人比赛而已啊，真怕讲打冠军呢。那时候民国87年，陈水扁在当市长的时候，我就去比赛了，2年一次。那个残障比赛是2年一次，那过2年我又去比赛呢。这次很多人，32个人，那32个人比赛，那就一个打一个，一个打一个，一个打一个，我打很多的才能够冠亚军，对不对？我真的打到冠亚军呢。我打到冠亚军的时候啊，我的对手，哇，他是台湾省脊椎损伤协会的桌球总教练呐，你知道不？他那一台轮椅啊，是那个轮子是斜的，那一台轮椅日本制的，12万，他那个衣服是国际型的，我看那个衣服差不多2万块一定要的。我跟他比，我看到这个衣服很漂亮啊，我觉得今天啊穿的我心胸唔知我赞的啊，哇，都好那种的。但是啊，后来牧师说不要看，把它打下来，是打下来。我那台轮椅啊，3500块了哈。然后呢，他打到一半的时候，把外衣脱下来，你知道不？哇，他的spring舞啊。好漂亮哦！后来我也把我的外衣脱下来呢，我里面那件是3枪牌 DVD 这种有无？人家有挂一个牌子，我也没有挂了啊！我那个衣服啊，因为吃东西啊，滴个鬼拢乌蛇，你敢不啊？我去那边跟他打呢。上帝让我连一次机会都没有给他呢，5打3胜，我3局就把他打下来，拿冠军，哈利路亚！各位。拍手实在真好听，不过对象一定要对，咱把耶稣拍破啊！各位，后来打冠军，我现在不是要跟你讲打冠军、打第2、打第3，我是要说顺服跟没有顺服差多少，对不对？我没有顺服的时候，上帝亲自教导，因为上帝要使用我啊。如果上帝没有要使用你的话，那还好，但是上帝要使用我，每一个环节，他都要把我训练的淋漓尽致，所以呢，那我去打了冠军。要跟你讲，听命胜于献祭，顺服胜于公羊的自由。你既厌弃耶和华的命令，耶和华也厌弃你做王。你看扫罗啊，他不听上帝的命令，上帝怎么给他打下来，对不对？拉下来，王位拉下来，顺便送他2句话：听命胜于献祭，顺服胜于公羊的自由。你既厌弃耶和华的命令，耶和华厌弃你做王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在教会里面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什么？顺服，对不对啊？顺服，我们才会合一，牧师我们才会合撮，对不对？所以咱看到过去不顺服，咱今天来讲一个好不？牧师，我爱你。牧师，我要顺服你。顺服。今天牧师跟你讲，来，你从那边走到那边去1个月，牧师你是哪个派从这边走到那边一个月从那边慢慢走，走1个月到那边1个月之后，我要请你出来做见证。他牧师他个派这边走过去1天就走，行会到啊，你知无？就紧走规个拢是青青草地，偌好走咧，是不是？结果咧，哇，后尾
一片什么？一片浮萍，浮萍你看不出来，下骹是啥物？是落雨梅啊，结果你就撞落啊。牧师叫你行这条路，有山，有水，有眼泪，有痛苦，有悲哀，有高山，有旷野，但是你会到以林之地。那一天你转过来的时候，你要上来为主做见证，各位。所以你要有时候我们看到，牧师跟我们讲的好像2句话就过去了，但是他知道你的生命，他是牧羊人，他很了解你的生命的点点滴滴，他都知道。各位，我要跟你们讲一句话，请你们要很注意听。如果今天教会请外来的讲员，然后分享，但是分享的题目或是主题，刚刚好有一天跟牧师刚刚好有多喝，赶快呢，但是分享不一样的，你要听牧师的，不能听外面的，你要知道这件事情好不好啊？这个一定要怎么说，你知道吗 ？OK。外来的讲员如果跟你讲说，我们要常常祷告，公车时也可以祷告，骑摩托车的时候也可以祷告，开车的时候也要祷告，要多方祷告。OK， 这好啊，这那不好，对不对？而且要方言祷告，我们拢盖好啊。但是你的牧师讲，我们要常常祷告，但是我们不要怎样祷告，我们要好好的在教会祷告，在家里祷告。你骑摩托车不要乱祷告，要好好的骑摩托车。你开车的时候要好好的开车。你在那个地铁上的时候，你不要咧稀里啦啦、木噜嘎啦吧，人唔知你咧讲啥物，人想讲你笑的，你知无？牧师较了解，伊为着你安全问题，所以伊会叫你讲安排。你唔好安尼死记，我袂记得。咱有一个固定的事，你得要听牧师话，伊为着你安全问题，对不对？生命问题，唔通互人去看到讲，奇怪，这基督徒呢，拢撒咧乌边海安尼啦吼。所以牧师知影，所以你来听牧师话。无论对一行，只要是牧师讲过的，你爱听牧师。外来的讲员，你可以当作一个参考，好不好？各位，就是安尼。今仔日我的时间搁剩5分钟。我娶某，我本来无想要娶某，你敢知？我当初受伤了后啊，我就感觉，我就觉得说，结婚对我来讲是我会害到别人。但是呢，有一天我去分享见证，分享结束的时候分享结束我就要离开了。但是我的就是有一个女孩子就跑来跟我讲：“林和成弟兄，请问你今年几岁？”我就跟那个女孩子讲：“我今年33岁。”那个女孩子就跟我讲：“33岁怎么看起来这么老啊？”她说我看起来很老了。后来我回去照镜子呢，哎呦，真的，我怎么变这么老哈？后来我就想呢，原来圣经那一句话真的是很正确。什么话你知道吗？就是忧伤的灵使骨枯干，喜乐的心乃是良药。各位，后来我知道说因为我受伤之后我那个心很冰冷那个心好像死了一样，所以呢，我的那个什么这个精神各方面好像老得很快。后来这个姐妹就问我：“林弟兄，请问你喜欢吃什么东西？”我就跟她讲：“我说我喜欢吃鸡肉。”她隔天买一只鸡肉呢，而且是乌骨鸡呢，买回来给我吃，你想怎样？她炖了1次2次，我真的是觉得我告喝家，我喜欢上她。后来她一直在来，她炖了4、5次之后，我就爱上她了。你说这个鸡肉有多好吃，我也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鸡肉50分，炖的技术跟爱心是50分，加起来真的100分。我点起来鸡毛有无？实在有够赞这样子啦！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后来这个姐妹常常来看我，她来看我的时候，我真的已经爱上她。我觉得这个不得了，将来如果人家嫁给我怎么办？她的爸爸是我们戏子镇的镇代表，做了4届的镇代表，她是独生女呢。哇，这个如果嫁给我，她的爸爸，我的岳父，这该怎么办呢？后来我就跟这个女孩子讲。你以后不要再来看我了我们到这边为止。我非常感谢你。他本来1天来看我1次，我叫他不要再来看我，他1天可以看我5次呢。早上也来了中午也来，下午也来，晚上也来，宵夜又来这样子。各位，上帝如果要赐给我们的，连挡都挡不住。后来呢，就没有办法，就慢慢接受，然后我们就成为男女朋友，就这样子。过了不久之后，上帝就把我们2个放在一起，让我们在教会里面结婚。我在济南教会举行婚礼，感谢上帝
那时候我要出国了，我需要一个人帮助我，所以上帝就让这个女孩子来陪伴我走人生的道路，然后四处宣教。我要跟你们讲一件事情：我受伤之后，我的下半身是没有感觉的，所以我大小便是失禁的，我没有办法性生活。但是我的太太说，我嫁给你不是为了性生活，我看到你真的有改变，我要跟你一起去宣教，不论你到哪里，上山下海，我都要跟你去。所以外国就开始很多国家开始邀请我们去分享见证，不是分享我抬头挺胸，不是分享我结婚，是分享那叫我抬头挺胸的那一位，让我能够有一个美好的婚姻，两个人能够携手为主打那美好仗，那个上帝。各位，所以我要用这句话来跟大家说做结束，就是如今我有这宝贝放在里面，我要显出莫大的荣耀、才能、能力，是出于主，而不是出于我们。各位，人两支指头啊吐落，无偌久都无去啊。但是上帝的爱永远长存。愿上帝爱住在我们的弟兄姐妹身上，愿上帝与你同在，愿你世世代代蒙受上帝的祝福，愿你的后代都能够成为上帝手中的剑，能够右手强壮，得到仇敌的城门。我跟我太太来唱一首诗歌好吗？好。我太太不见了。你在这边了。好，妹妹，我要跟你唱。我妈咪在那边呢。妹妹，你怎么在那边？我太太哦，她的名字3个字都有花哦。她是李菊梅，李花、菊花、梅花呢。OK。这条歌叫做《变啊骨乐谷》。人生飘浪几落在，浮浮沉沉在人海，光出东边你落西，阮的春天可是来。日像菊花开满山，嘛像梅花不惊寒。上帝想事会如成，交予你我的真心。当阮看到你的手，看到熟悉的目脉，望到阮的鼻仔骨，才知影你是我一生的爱。你使我人生愈精彩，生活充满了关怀。你是美丽的天使，是我一生永远的最爱。各位亲爱的好朋友，不是说信耶稣，然后就天色常蓝，人生的路程花香长漫，不会感冒，不会遇到危险。信耶稣仍然会遇到这些，但是所不同的是，耶稣说：“我要亲自牵着我儿女的手，冲破一切黑暗，度过一切的难关。”人生飘浪几落在，浮浮沉沉在人海，光出东边你落西，阮的春天可是来。你像菊花开满山，嘛像梅花不惊寒。上帝想事会如成，交予你我
的真心。感谢天父的慈爱，予咱两人相依爱。无论酸涩也风台，爱你的心永远不变不改。了解当时咱不知，一切交予主安排。今日地上结连理，将来天顶嘛是要相爱。感谢天父的慈爱，予咱两人相依爱。无论酸涩也风台，爱你的心永远不变不改。要活到当时咱不知，一切交予主安排。今日地上结连理，将来天顶嘛是要相爱。到最后要尾声了。我最后唱一首诗歌做一个结束，可以吗？这首诗歌叫做《相约在主里》。上帝把这首诗歌放在我的里面。其实我不是为了什么，因为不是为了追思礼拜做的，因为那时候我的弟兄姐妹啊，爱我帮助我，对不对？然后后来上帝要这个调他们去，招他们去什么？去读神学院。20几个人聚会呢，出了13个牧师呢。现在啊，包括一个是罗俊义的孙啊，叫做吴德利耶，他们都以前都背我的，上帝很感动，就把他们都招去读神学院。现在总共出了13个牧师跟传道人，如果我也算在内的话，我是第14个呢。各位就这样，所以呢，但是那时候要分开了啊，有的要到林神，有到华神，有到台神啊。都四处不同的场合，那时候我就很怀念他们，他们是我的亲人，背我养我，给我机会，这样照顾我的。这一生当中我都没有遇过这样，我一生都是杀人，然后被人杀，就是这样，我没有遇过说有这种事情。为他们祷告说：主，这些人都是爱我的，你要祝福他们，在每一个地方去，让他们进入迦南地，让他们给他们丰盛的奶与蜜。后来台湾的教会就把它拿去当追思礼拜这样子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有时候婚礼早上婚礼请我去唱这首歌，然后唱完的时候晚上如果是丧礼的话，我又要去唱这首歌这样子呢。各位说说笑笑跟大家说再见，相约在主里，愿上帝与你同在，我们一起走这条十字架的道路。谢谢。我们相约在主里，共同生活，常相遇。我们相约在主里，将来有一天要再欢聚。在主里祝福你，我在主里思念你。愿主带领你进入迦南地，在主里祝福你，我在主里思念你。愿主赐给你丰富的奶与蜜，你可不要忘记，我们相约在主里，记得我们相约在主里。谢谢，我们今天也有带我们的诗歌，我们的 USB CD 来，如果你需要在楼下再去参考，但是不要强求了谢谢，上帝祝福你们。回过去日子里，总有欢笑，也有泪滴，舍不得呀。今天还有 Fist 还没有信主的朋友，今天在这里。愿上帝祝福你，愿上帝脱去我们以前过去那些老旧的想法，愿上帝带领我们进入教会，让我们一生充满上帝的恩典。我们要走一条不一样的道路，这条十字架的道路虽然有时候很辛苦，但是上帝会带领我们到以林之地。上帝祝福你，全家蒙受祝福。愿主赐给你丰富的爱与蜜，你可不
要忘记，我们相约在主里，记得我们相约在主里，在主里，我们一起来唱。我在主里思念你，愿主带领你进入迦南地，在主里祝福你，我在主里思念你，愿主赐给你丰富的那玉米，你可不要忘记，我们相约在主里，记得我们相约在主里，记得我们相约在主里。上帝祝福你，再见。谢谢谢谢，再次热烈掌声，谢谢林德宏传道。我们请同工可以来帮忙哈，帮忙来让他回到座位哈，慢慢来，慢慢来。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透过林德宏传道还有师母他们的见证，刚刚还特别提到说，我们在座有一些是新朋友。其实听精彩的见证或是精彩的故事，其实不困难，但是要像林和成传道，原先是一个拜偶像的家庭，拜的家庭，他是长子，要祭拜，但是神感动他，他就改变了。也许我们弟兄姐妹你们的境遇不一样哈，阿玛克林不会像林传道他遇到那么严重的伤害。但是他能够改变，重点是，我们也一起要接受神给你的祝福跟恩典，这才是林传道今天要分享给你的。陈牧师做一个短短的祷告，为每一位，特别是新朋友来祝福，然后等一下就请我们的师会来主持这个奉献哈。那还有短短的报告，希望时间不会拖太久。各位新朋友，各位我们的信物小组的 Best， 上帝爱你。林德志传道今天所讲的故事，他是因为神给他无限的恩典，让他最消极、最怨恨的时候，神给他满满的爱，让他能够原谅别人，原谅伤害他的最好的朋友。人的力量绝对不可以，人的力量做不到，所以上帝的力量做得到。所以祝福大家。如果你心中有很多愁闷、愁苦，你心中有多不平，心中有不平安，记得不要靠人的力量解决，要祷告上帝，上帝就给你力量。希望大家今天得到恩典，就像林传道一样，他充满了喜乐，他抬头挺胸，他还能够唱诗歌来帮助别人，不是让人家可怜他，不是，是他要帮助别人。我们为在座新朋友来祷告，求上帝给你这样的祝福，你能够领受这样的恩典，一生一世领受神的祝福。我们来祷告。亲爱的父神，我们感谢你，感谢你透过林和成传道及师母，他们用歌声，他们用亲身的见证，来见证又真又活的上帝。你的大能能够改变任何的人，你会改变一个浪子，你会改变一个常常打架闹事、凶手斗狠，但是因为主的爱，让他成为为主传扬福音的传道人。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，也许心中有一些不一样的遭遇或是挑战跟困难，但是你的爱一样在我们身上。当我们愿意敞开心胸接受主耶稣的时候，我们就知道你要特别为我们量身定做这个恩典跟福气。只要我们愿意说，主啊，我愿意接受你，求神亲自感动在座每一位，特别是新朋友，我们的旧朋友，我们仍然持续的持守这个上帝的恩典，一生走在祝福的道路。感谢赞美主，奉你的名来祝福每一位朋友，也让我们前面的道路有上帝美好的安排。感谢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，谢谢。